都告知公司宽频申请到500M了，但网络速度只有100M，请我过去查修，到底是什么问题呢？1到4楼暗藏好多台 Hub， 查网路最怕遇到这种的，四处串来串去很难查的。结果从宽频拉到3楼的线只有4星，再串到1到3楼，难怪网路只有100M。4根传输线最多可到100M，8根最多才可到1000M，又是一种偷工的手法。查网路遇到这种真的很浪费时间呐。解决方案主线从拉 Cat 6 IP 分享器换 Giga 的，1100的 Hub 全换成 Giga Hub， 完工。